各位观众大家好，终于到了回馈冤大兔的时候了。上次因为遗弃事件升级版与一男事件出现后，冤大头兔兔算是彻底知道了兔兔爹在外面的花花世界，有一些小委屈，气出了猪叫。而我这边的猫德学院大学长有点黑，算了算自己来看大门家里荣华富贵这件事情，满打满算也是2周年了，准备感恩回馈一下猫德学院里的各位。正在思索怎么样才好的时候，看到了看大门手机里其他小猫的旧猫翻新胜似新猫的视频和照片，决定带猫德学院的各位常驻嘉宾，也是他的儿时玩伴们一起去猫德澡堂洗个澡，分别是做过自己的小300、可怜兮兮的火腿肠、异父异母亲兄弟黑旋风，以及自己的老前辈冤大头兔兔。首先享受定制服务的是冤大头兔兔，不过兔兔想不明白，这人啊根本不听他说什么，就把俺往水里摁，还说要让俺现出原形，可不行啊，我是真原形啊，俺不是虚胖，俺是真胖，俺进村里我想包袱全都没了。大家一看兔兔反应那么大，开始问有点黑到底是回馈大家还是想吓唬大家呢？没办法，有点黑为了证明自己，只能自己先上场了。上场之前还给大家表演了一下如何把铲屎官踩在脚下，有点黑希望大家能记得他是猫德学院大学长这件事，给大家留下一个成熟稳重的形象，认真的在表演猫是如何洗澡的，还说这定制的浴液就是比看大门的给俺用的好，俺现在又滑溜又香，猫也蓬蓬松松的。听了有点黑的话，黑旋风也心动了，毕竟他是个长毛，马上让小哥哥给他抱出来，赶紧洗一洗，不洗不知道，一洗吓一跳。原来黑旋风作为一个长毛猫，毛都打结了，光梳毛的小哥哥就给梳了半个多小时。享受过泡泡浴之后，小哥哥一点点给他吹干，这吹风机看得我好生羡慕，等哪天我没洗头也过来偷偷洗个头试试。洗过的黑旋风果然是旧猫翻新，胜似新猫。这时候就轮到火腿肠了，毕竟我看黑旋风洗前洗后对比那么强烈，想看火腿肠洗出来的样子。火腿肠洗的时候一切正常，结果一开吹风机，火腿肠强烈不适。不过我们也有办法，我们把火腿肠放到了烘干箱里，趁这个时候把黑旋风和有点黑带回了办公室，准备接小300过来。结果到了办公室，有点黑想起来小时候和黑旋风被小300打的场景，说今天小哥哥洗猫太辛苦啦，一个猫猫要服务2到3个小时左右，已经给我们4个洗过了，要给就给乡村嫩模小300最好的，不能将就，今天就不让小300洗了吧。